吼，创立于民国86年吼，由这个地主陈木银驻中华，这个社头乡吼，南马川石村天堂吼，恭请咱这个地友一岁吼，来尽心来评都盐埔新围村来同台来奉事啦吼。咱这个王爷吼，于民国93年吼下旨吼，指示咱地主必须要开疆济世助人，所以讲，伫咱93年6月18日，王爷迁就义的时阵吼，创立咱天寿宫所以讲到今仔日已经有北家将甲关将秀两个阵头啊。带动天津军下凡，转世来作为五福大帝的部长。第二种的讲法，就是讲伫清朝每年武陵宫的部长为台南军营来度的这个瘟疫。第三种的讲法，就是讲伫清朝封建时代，是咱的好野人大户人家的家庭。也是清朝咱的官爷宣布新党体系的世界化。第四种的讲法就是讲地藏菩萨的部长。第五种的传说的讲法就是圣皇爷所收复的山贼，或者是讲圣皇12爷的发胎换骨。以上五种就是咱百家将的由来。这五种的讲法内底，以清朝每年武陵宫的部长，是咱台南军营来拄着这个瘟疫，这种的讲法，加第五种圣皇爷所收复的山贼，这个比较大家较容易接受。总共百家将的起源，拢和咱的历史有直接的关系。台湾上早的百家将是由台南府城的地乱庵所发展出来，伊的主神就是福州节。福州节，咱有福州甲台湾这官兵所认请来的武陵宫。后来咱有来了福建漳州、泉州。这两个所在民众为了祭祀的方便，佮对地龙庵另外迎神为到西来庵，所以日本时代有发生西来庵的抗日事件，所以日本军人封锁禁止百家将的祭祀，民众偷偷啊迎出改称五福大帝来奉事，以后渐渐南传到咱高雄、屏东县。并经过台南、嘉义、云林县，渐次脱离到台北地区，至今已经有100几年的历史了。虽然台湾全岛真侪的寺庙，包括城隍爷、包括王爷庙、地藏庙、大帝庙，等等都有百家将的百家将团。基本上因就是五大帝庙所演化而来。这个发展。就是讲，咱会当做百家将角色这个结构，就是咱咧讲基本的四将，文武车甲春夏秋冬四季时令的意义。以上甲各位简单介绍咱百家将的起源希望借这个起源的讲法，互咱会当搁更加深入来了解。咱台湾本土文化艺术上重要的百家将。
来，咱今日掌声，甲咱家长鼓励一下吼。这日场内咧表演的是咱来自新维的天修宫吼。伫咱今仔日所有的家长团表演内底吼，除了乌灵以外，今日出现一项安慰第一堆到现在拢也毋捌看过的物件吼，叫做金边圣者。金边圣者因为正徛伫乌旗后壁，通常咧家长出巡净体、净厝体了，也是净一个范围了吼，拢会请乌灵去扫。甲无清气的物件，还是无掠完的物件吼，甲伊扫个清气。扫清气了呢，咱会奉请咱的金边圣者吼，这是咱今仔日拢还袂看过的。来，咱场中的来宾李旺达，李旺达，你的家人在妈祖庙等你。李旺达，你的家人在妈祖庙等你。乌灵吼，甲咱的圣者吼相开要来相接。咱摕圣者这个大哥吼，除了掠圣者之外吼，伊的左手摕咱的五雷铃吼，咱的天空笑。来，掌声给伊拍拍一下。